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保健养生频道。葱白是生活中非常常见的一种配料，它也是一味中药，具有杀菌抗癌的作用。75岁的老中医每天用葱白煮碗水喝，眼不花，耳不聋。葱白对身体的好处是非常多的，在《本草纲目》上，使用葱白能够促进肺部健康，非常适合肺部不舒服的人群服用。只需要简单的用开水冲泡，就可以起到宣肺寒的功效，这种方法是非常实用的。此外，葱白对肠胃也有一定的保健效果，对于治疗各种胃病都有不错的疗效。葱白泡水喝的功效包括了健胃、促进胃液分泌，适合在一些胃口不好、食欲不振的情况下服用。此外，葱白水还可以帮助防止癌症。葱白中含有一定的果胶，这种物质可以有效的减少癌症的出现，特别是结肠癌。大家可别小看葱白小小的一个食材，它的作用可是非常大的。就跟小编来看一看这个制作葱白水的做法。首先，我们将葱白清洗干净，我们在锅中加入3碗清水，接下来加入6至8根的葱白，再加入4片生姜，开大火将水煮沸。水煮沸后，我们继续以文火将它从3碗水熬煮成1碗水的分量。熬煮大约15分钟后，我们出锅前加入2勺的红糖，将它搅拌均匀至红糖融化即可出锅。小编推荐大家晚上睡前喝一杯葱白水，喝完之后最好能盖上被子，好好的睡上一觉。醒来后，你就会发觉到一身轻松。这款葱白水不仅可以治疗感冒，而且还可以预防因为身体虚弱而导致的感冒。葱白有发汗以治疗风寒感冒的作用，但发汗力比较弱，只适合初期或症状比较轻微的风寒感冒，如头部伴有颈痛、鼻塞、流鼻涕等等。对于治疗风寒咳嗽、痰多泡沫、痿寒、身倦酸痛等都很有功效。再加上生姜具有发汗解表、温中止呕的作用，两者搭配可以增强发汗的功用。那么红糖的好处在于温而补之、温而通之、温而散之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温补。三者共用，可以温中祛寒，有效治疗伤寒感冒。此外，生姜中所含的姜辣素和2苯肌根烷类化合物的结构均有很强的抗氧化和消除自由基作用，所以吃生姜还能够抗衰老。老年人常吃生姜还可以除老年斑哦。这碗葱白生姜水制作方法非常简单，而且喝了功效还很多，你何不试一试呢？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不要忘了点击订阅和按赞哦，谢谢大家。